男终于准备和绿茶结婚了，但他却突然对着家人大发雷霆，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原来在1天前，志赫听说2人婚礼定在了皇冠酒店，不过没有通知公司。志源一听到这个地方有感而发，因为上一世他也在那里结的婚，而那里是每个新娘最糟糕的地点，所以志源认为现在一切都结束了。一大早，志赫带着志源来到海边，他们俩度过了美好的一天。黄昏时分，志源好奇志赫会不会对以往谈过的女友说今天是2人交往的第1天之类的话，而志赫在想志源对自己的称呼何时会改。 부장님 전 여자친구들은 부장님 어떻게 부르는데요? 나는 오늘부터 1위 같은 거 할 필요가 없었어요. 志赫告诉志源，以前的女友怎么叫自己不重要。话音未落，深情地吻了他一下，表示现在自己的心里只有一个人，而那个人叫做江志源。第2天一早，整个公司议论纷纷的。原来老金坐在了科长的位置，要知道他早就被降为职员了。这人不仅对新上任的朴组长指手画脚，还公然挑衅椅子认得主人之类的话。就在这时，志源使了个眼色，习惯了逆来顺受的朴科长喊住老金，质问他企划案怎么还不交上来，警告如果创意差还不勤奋的话，那自己会很为难的。